东京之间风起云涌，因为有你的掌声。听到这首歌就知道热血的黑豹旗回来啦！有台湾甲子园之称的黑豹旗迈入第六届，今年全台有197校报名参赛，部分科班或社团球队，大伙儿用实力一较高下是最大亮点。来自花莲的四维高中过去勇闯八强，激起不少社团球队斗志，而非科班的台南高工去年首度闯进32强，尽管不敌前年冠军高院工商，但先发投手王博怀前6局只丢掉3分，也有一定的压制力。另外，上届冠军赛，卫冕军平镇高中和古堡加商更是厮杀到延长赛，最终平镇靠着戴培峰敲出制胜安打，帮助球队收下队史第3冠。说到这里，黑豹旗也是未来之星观测站。2017大会 MVP 戴培峰，本季中职选秀更以状元之姿加入富邦悍将。而高院工商投手张景玉，去年一度上演3局连飙9K 的戏码，技惊四座，现在也前进西雅图水手展开旅美生涯。今年包括台东兰屿高中在内，有13支球队首度参加，前来寻求3连霸的平镇，是否会遭异军突起冲击？另外，本届多达59位女球员追逐野球梦，估计会是场上焦点。又或者，会不会有其他学校要和秀峰高中竞争装备哥的头衔呢？场内场外话题不断，都让赛事更有看头。YTV 新闻综合报道。